我跟着他呢。 去到我家，敞开了肚皮喝。老子刚才喝了，就不要耍赖皮，好不好？哪有啊？真是哎！哥，你把我冰激凌空掉了。你眼瞎吗？你走路不长眼啊？我今天心情很不好，别惹我。心情不好，老子就惹你了。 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打他！小心。 你干嘛？帮你打架呀！哪有女朋友帮着打架的？我不仅是你女朋友，还是你教练。愣着干嘛？打呀！是，教练。 真难看，你也比我好不到哪儿去，脸上还都是土，你还一鼻子灰呢。你一直跟着我？对呀。我怎么没发现你啊？能让你发现了，我这么多年特种兵不白干了。